想替毛弟唱，可是毛弟唱几句。哦，那我们一起唱个《我太笨》好不好？人家点名你耶！你好，我唱歌你不是成长了吗？对啊，我想说大家一起咱给大家看，就我太笨，猪啊！那你帮我打个拍子。5、6、7。在爱情里太笨，是不是我天真？爱情的那些课程，我还没修完学分。在爱情里太笨，是不是我太天真？爱情的那些课程，不baby。爱情的那些学分都没能满分。